石头剪刀布，输了，我的。再来啊！石头剪刀布，又输了，还是我的。你别光出布呀，你换点别的。来，石头剪刀布，咋那么犟呢？输了别总出布。最后一次机会了啊！石头剪刀布，全是我的了。哎，输不起是吧？真是的，连个玩笑都开不起吗？我这可是趁活动便宜特地给你买的，你看9块9 10包呢。我跟你说啊，鸡心里啊有大量的蛋白质和辅酶 Q10，多吃点呢，对你的眼睛和心脏都很好。而且它里面还添加了鱼油，对你的毛发也特别好呢。关键是呀，这里面没有乱七八糟的添加，配料里干净到只有鸡心和鱼油。每天给你炫上一包，还不得把隔壁小泰迪给馋哭了？你看我这趁活动划算，给你囤了一大袋呢。